用30秒自我介绍一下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陈介和，然后我是高雄人，然后我的兴趣是画画，然后还有跳舞，然后我的个性算是比较活泼吧，所以就是我来参加那个国文营的话，我就是比较想要当媒辅之类的，就是想要跟大家有进一步的接触，就是我想跟人群互动。对，然后平常就是话还蛮多的，只是今天有点紧张，然后所以讲话有点小结巴，对，然后还有吗？就大概这样，谢谢。那这个活动就是会先收500块的保证金，之后会退还，但是还会再加收5天的5天的营期跟2天行前营的餐费，部分餐费500块。你觉得你要花时间和心力在这个活动上，还要花钱，是合理的吗？合理啊，OK。媒辅股。就是你认为作为一个媒辅股员，你要以什么样的心态来参加国文？就是要很有热情吧，然后跟就是要有就是跟大家互动的准备，就是要好好照顾他们。那你想要就是在你的小队里面营造什么样的风格？哦，就是想要营造一个就是开心、温暖，然后有点搞笑的风格。那你觉得你有什么，就是你有任何美工方面的专长吗？有，就是我还蛮喜欢画画，然后不管是电绘还是就是平常的色铅笔那种彩绘或是水彩什么的，我都还蛮在行。对。好，那如果你在营期的筹备期间跟你的同伴，无论是你的其他媒辅股员或是你的 partner， 就是感情不太好，那你会怎么处理？我应该就会就是尽量的，就是营造好一点的气氛吧，就是当然就是不要就是尽量让他们不要爆发开来之类的，就是可以就是间接的去缓和他们的情绪，然后还是想要就是让那个合作是一个快乐的情绪这样。所以你会自己一个人就是处理完这件事情？不会，我会跟其他人讲，然后会就是请一些其他人帮忙之类的。那如果你的小队员之间有意见不合或是吵架的情况，你会怎么处理？我应该会就是先跟就是没有吵，先跟就是另外几个人就是没有吵架，没有干涉到那个事件里面的人，就是先讨论看要怎么样处理，然后我们再一起去就是看要怎么样做，去解决他们之间的纠纷之类的。好，然后现在是一个情境题，然后现在我们在准备小队惩罚，可是呢，就是小队员之间就是很没有一个主要的走向，而且感觉他们快要吵架了。那请问你身为一个小队辅，你要怎么解决？然后你不用跟我讲做法，就是你就把我们当成就是你的小队员们，你就直接开始你的动作就可以了。好。然后你准备好就可以开始。可以先讲一个题目吗？就是现在我们要准备小队惩罚，然后可是我们没什么意见，就是我们都想不出来要干嘛，而且我们小队员之间感情很差，随时都会吵架。对，那你要带领就是小队员们有一个方向，那你会怎么做？是什么惩罚？就是国文营的最后一天都是一个成果发表，就随便就是只要是他们要有一个表演。对，随便什么样的表演就行。最后。对。你准备好就可以开始。你可以站起来，或者是。如果你想站起来的话。
所以就是你们到时候就要惩罚，然后大家有没有什么想法之类的？没有。那不然的话，你们觉得，你们要不要彼此再讨论看看之类的？可是我不想跟他讨论他真的哦，那不然的话，你有什么好的想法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你有吗？没有。那不然的话，你们可以先想一个大方向之类的啊，就是我们可以做什么？我们可以就是你们想要就是一个什么样的气氛？那个惩罚是什么样的一个气氛？你们想要走搞笑路线，还是要走什么气质路线，什么之类的路线都可以。你们就是可以想想看。这样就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活动。这里抽一张，然后这里抽一张。哦。然后念出来。变成一只鸟的鱼。然后这里抽一张。上完厕所才发现自己没带卫生纸。这是你的角色，这是你遇到的情境，然后你现在把这个组成一个表演。变成一只鸟的鱼，上完厕所才发现自己没带卫生纸。好，然后你要开始就跟我们说，好。好。好。就这样子。谢谢。好，那请问你在汤碗及大学参加的所有活动中有没有遇到什么问题？那请问你的解决方法是什么？你说汤碗或是大学的其他活动？就是因为我是参加那个热舞社，然后我的那个汤碗的话，我也是就是编舞的，然后这两个东西就会撞在一起，而且我们的汤碗是22号，然后舞展是25号，然后所以就常常会撞在一起，可是还要弄一些报告什么的，所以就常常会就是要学会怎么样利用时间，就是把它两个弄好，然后还要应付功课之类的。那如果当你今天被选入活动组，但是你发现你的想法跟你的股长有些许的分歧，请问你要怎么解决？我的想法跟股长产生分歧的时候，我应该就会就是跟股长讨论吧，然后就是看能不能在那个分歧之间就是找到一个平衡点，就是我们两个都可以就是接受的演出方法。然后但是就是其实我是比较会就是听别人想法的，所以我应该会还是比较就是尊重他的想法，然后再把我的想法这样子就是进去混合改一改。那如果今天你家里或是课业上或是感情上发生了问题，但是今天股长却要你练习一整天，请问你要如何调试你的心情？我常常发生这种状况，就是当然就是在做那些事情的时候，就是尽量不要去想其他的课业或是感情方面的问题啊，就是当下做的话，就是专心尽力去做。对啊，就先抛开一边吧，就是等这件事情忙完之后，然后再回来想这些问题。谢谢。好，那这边有看到你的备注里面写说，就是期末舞展，就是其实我们正式筹备期就是比较忙碌的时期，其实跟你们期末舞展的时间是撞。那如果时间真的不巧撞在同一天，你会怎么做抉择？如果是撞在同一天的话，
我应该就是会先看看他的那个时间点可不可以就是赶上啊。如果是真的是全天撞的话，我应该还是会以国文营为主。好。然后就是我们就是跟你解释一下，就刚刚的问题就是并没有你一定要说国营为主，就是到时候就是如果真的会撞的话，希望你自己可以调配好时间，因为跟你前面所说，就是你发现你的时间已经要做很好安排的话，对。然后再来就是想问一下，就是除了热舞社，还有其他的社团活动或其他课程上面的规划吗？课程上的规划，没有，就是我就只有参加热舞社而已，然后课程上面的规划是大一的嘛。下学期。下学期就没什么，应该就是想要修这个学期没有修到比较重的文概吧。好。好，谢谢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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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